那我们呢，现在来证明一下变异数分解式。那这变异数分解式，我们在课堂上讲直觉，已经讲得非常的清楚哈。所以同学啊，直觉先行啊，绝对不要呢，只会正算，不知道这在干什么啊。这变异数分解是非常直觉的定理哦。总变异等于组内变异加组间变异，对不对？甚至我们课堂上还教大家怎么图解，怎么图解呢？组内变异、组间变异啊。好，那么不止如此，我们说过这是变异数分析 ANOVA 啊 ，Ronald Fisher 所创造的变异数分析这个数学这个统计方法，它的基本上数学理论基础就是这个所谓的变异数分解式，是依据这样的一个数学理论基础去创造出当代的所谓的变异数分析 （Analysis of Variance ANOVA）。好，所以这个定理当然是非常重要的啊。那我们课堂上只有讲直觉，我们现在给个证明。不过这证明说真的也蛮简单。我们说过，这种证明一边比较简单，一边比较复杂。证明的策略一般应该从复杂化转到简单，因为你用简单要去复杂化，哇，你要把简单东西复杂化，那个路很多条啊，你怎么知道走哪一条？所以简单变到复杂化不是一个好的证明策略。所以我们证明策略应该都从复杂去化简到简单，所以我们应该从右边去证到左边，好吗？好，我就写给你，这其实是不是那么难的证明？好，期望值变异数，再加上变异数期望值，我这边偷懒啊，变异数写 v 就好了，我就懒得写 var 了。好，等过来。好，那么怎么去做？当然啦，就把这个变异数先化简成平方期望值减期望值平方。所以外面期望值先不动，里面这一套啊，条件的变异数当然是条件平方期望值减条件期望值平方，没问题吧？加上后面这个也是一样啊，后面的话这个策略变成说改成把这一坨 given y 的条件下。x 条件期望值看成一个东西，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变异数怎么做？一样嘛，平方期望值减期望值平方。哇，有点麻烦，对不对？好，变成这个东西的平方期望值。这个怎么括号那么多啊？这个东西的平方期望值，那外面还要再一个括号啊？好吧。这个东西的平方期望值减掉这个东西的期望值平方，这个东西的期望值平方，好，这样，这个东西期望值平方，是不是这样？对不对？好，所以变成了镜头稍微左边一点，这可能一镜拍不下没关系。这个东西的变异数就是这个东西的平方期望值减掉这个东西的期望值平方，对不对？就是我把 given x 条件下 y 条件期望值这个看成一个东西嘛，是不是？好，来这边就先放着，我们来看前面，对不对？前面这个东西显然呢，r 这两个这个减这个嘛，对不对？所以当然就是前面这个期望值减掉后面这个期望值。对不对？好，这个再加上这一项，好，这个再抄一下。这个括号非常多啊，要小心呐，对吧？好，所以后面的话我还是先照抄，后面我没有去动它。前面的话镜头左边。我只是把这两个黄色留在期望值里面而已。好，非常美妙的事情发生了。镜头稍微放中间这里，你有没有发现这两项是一样的，对不对？我这个平方抄错了，这个平方在里面，对不对？好，杀掉，对不对？因为一减一加，中间这两项刚好杀掉，是吧？剩下前面这个依据双重期望值定理 ，given y 条件下平方期望值再做期望值，大家都知道这个会是平方期望值，对不对？中间这两项都杀掉了，来镜头再到最右边这边 ，given y 条件下 x 条件期望值再做期望值，依据双重期望值定理，这个就是 x 期望值，不要忘了平方，所以那个把它写到这，减掉 x 期望值的
平方，平方期望值减期望值平方，果不其然是 x 的变异数 ，QED 正比。好，这个证明其实是蛮简单的啦，只是有点复杂，好烦。所以你看，首先你这个条件变异数要先用条件平方期望值减条件平方期望条件期望值平方。后面这边的话呢，要先把这看成一个东西，那变异数公式嘛，知道这个东西的平方期望值减这个东西的期望值平方，对不对？然后中间的这两项刚好你把这边期望丢进去，中间这两项刚好可以杀掉，漂亮。好，后面这个其实你会依据双重期望值定理，这就剩下 x 期望值的平方嘛。好，那前面这一项依据双重期望值定理就是平方期望值，所以平方期望值减期望值平方变异数就正比了。好，所以这个变异数分解式啊，其实要证明不是那么困难，但这个证明当然是也是考过的，你一定要操作过啦。我在考场上你写的时候，可能跟刚我一样，平方在哪里都搞不清楚，括号这么多，对不对？很容易写错。但你操作过几次，其实这个也不是一个太困难的证明。但是变异数分解式啊，其实更重要是它的一个直观意义的阐述。不过我相信我课堂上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了，所以这个的证明我们在这边就把它补上。